话是三民市场附近的蛋黄酥名店，鬼月都还没开始跟结束，距离中秋节还有一个多月的时间，店外却已经开始出现排队人潮，长达了几十公尺，就连代购业者也都跟着出笼。业者一颗蛋黄酥售价40元，代购业者则将价格每颗调涨10块钱。我要不要鸡蛋黄？鸡蛋黄在吧？哦，鸡蛋黄在吧？来宾一粒40嘛，这间蛋黄酥名店平日排队人潮多，遇到假日更是人车争道，险象环生。而中秋节都还没到，店家门口就已经看到满满的排队人潮，代购业者的喊价更是比原价多出了30到130元之间。而明明中元节都还没来，距离中秋节还有40多天，民众看到排队景象也是感到非常压抑。